巴黎奥运前夕，前体育总局局长苟仲文贪腐落马，这一事件标志着此次中国体育界反腐扫黑行动中，落网的级别最高的官员在各大媒体上迅速发酵。著名解说名嘴杨毅透露了关于苟仲文被抓的背景信息，表明这一事件在体育界内部并不突然，而是有一定的预兆。苟仲文自从上任体育总局局长以来，特别提拔了2位得力干将，他们是曹卫东和倪慧忠。曹卫东曾是体育总局干部培训中心的主任，而倪慧忠则担任过国家体育总局冬季运动管理中心主任。这2位被业界戏称为苟仲文的哼哈二将，在体育界有着广泛的影响力和权力。曹卫东和倪慧忠因为在奥运备战和运动员规划这2个领域涉嫌严重违纪违法先后被捕，已经预示着苟仲文自己也难逃法网。众所周知，中国举办冬奥会，为了获得冬奥会金牌规划了谷爱凌，此事引发了广泛的讨论和争议。单此件事就花费好几个亿的资金，贪腐严重。规划谷爱凌的负责人是国家体育总局政法司副司长胡光宇，他同时也是奥运备战办的负责人，主要负责冬奥会的筹备工作，包括引进规划运动员、安排训练比赛、分配经费等。胡光宇落马后，事情闹得一地鸡毛。谷爱凌与中国队的合同协议已经到期，按理说该谈续约了，可是现在找不到人去谈。更令人尴尬的是，当谷爱凌还是中国运动员的身份时，罕见成为美国盐湖城申办2030年或2034年冬奥会大使，国内舆论大哗。苟仲文刚管体育时，搞了个一刀切的运动队体能大比武，击剑比赛居然比跳绳、跑短跑的苏炳添要跑3000米，连象棋队员也要去长跑。更为奇葩的是，全国游泳冠军赛，傅园慧预赛第1，但体测不过关，被淘汰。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今年3月，前中国足协主席陈戌源因收受1100万美元贿赂被判处无期徒刑，成为最近受到监管机构制裁的10名中国足协高级官员之一。但是陈戌源是空降到足协的，而不是苟仲文提拔的。苟仲文曾一度架空国家体育总局副局长蔡振华，把自己的白手套刘易安排进了足协领导团队，主管球队引进外援的费用。刘毅当时上台之前带着一个姓陈的2个人到清华附中找我，我们俩聊2个多小时，我也没给他递，我就给他递1瓶矿泉水。后来他给我打电话说要给我当执委，我说还不太可能，但是后来又告诉我不行了，可能是不是他告诉我当执委的时候我就应该递呀？我还说呢，我说不太可能，我说我怎么能当执委？他说我会努力的，我会努力的，真的，这真事儿。他让我当足协执委，可能我这暗示我他妈没领会呀！我说你让我当你就当吧，你试试看看吧。到最后隔了得有2礼拜吧，告诉说没推动啊！哎呦，挺悬呐！杨毅提及了近期巡视组进驻中国篮协的动态，许多篮球迷由于中国男篮的低迷成绩，猜测篮协内部可能存在问题。据杨毅分析，篮协的能力可能确实不行，但这并不意味着涉及违法或违纪行为。他指出，这次巡视实际上是例行公事，并非特别针对某种不端行为的调查。至今，篮协还没有任何官员因此被带走进行调查。此外，杨毅还提到，苟仲文这位体育圈中的大人物被调查的事件，可能标志着这一波针对体育官员的审查接近尾声。那些目前还未被调查的官员，至少在目前看来是没有问题的。安排。中国体育在过去几十年取得了举世瞩目的成就，这与举国体制密不可分。然而，随着中国经济的急速恶化，举国体制也面临着越来越多的挑战和质疑。巴黎奥运会结束之后，给体育发展的拨款必然会大幅减少，今后的中国体育也会从举国体制到全民健身，
进入新模式。